对。这刚扣完了以后啊，它多多少少还是得有点感觉。你这块扎这么深、啊，是在根部是不是？感觉不错，反正疼，有点儿疼。啊，走这儿都疼。这是盐水泡完以后，反正一碰就疼。它胀了是不是？应该是胀了。它就是胀的那个疼，前面的指甲带的皮。这边疼不疼？啊，这边都没。这边不用里抠？啊，抠抠吧。也抠抠。反正别的过几天更没时间了。Thank you.
这玩意儿是很深啊。这个扣完了以后，里边这个肉啊，都是通通红的，这是顶的。这些小的没事吧？